年兽、小锦鲤，还有花袄、兔兔猫的时候，还在莽撞的攻击他们。现在告诉你们，不准打他们啊！他们3个可都是有隐藏玩法的，不仅有隐藏玩法，还可以通过隐藏玩法来获得新的宝物。随机红包，还有我们的奇珍年兽皮，还不知道怎么获得的小伙伴，赶紧跟奶奶看过来。首先，让我们进入游戏当中。进入游戏当中之后呢，我们先来学会怎么对付花偶兔兔猫。对付花偶兔兔猫呢，其实用不上什么道具，只需要你靠近它，面对着它，它就会问你：你的寒假作业写完了没有？一个非常死亡的问题啊！这个时候就会有非常多愤怒的小伙伴说：你竟然嘲讽我，戳死你，戳死你，戳死你！千万不要打倒他。这时候干什么呢？这时候就跟他唠嗑，唠啥呢？肯定唠寒假作业啊，对不对？无论你是回复我没有写完，还是我不写，还是我不想写，还是我把寒假作业扔了，都没有用。这时只需在对话框输入写完了，花偶兔兔猫就会给你过年小红包。小红包的话是随机的，有可能价值15000元，也有可能价值这么点。虽然少，但是毕竟一句话就能获得红包，嘿嘿，也算很值啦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学怎么对付年兽。好多小伙伴遇到年兽都是直接戳洗的。这个方法呢，掉落的兽皮大概率是普通兽皮。那么要奇珍年兽皮该怎么获得呢？首先我们要在广阔的地图中找到鞭炮，将它揣进兜兜里，然后再找到我们的小年兽，靠近我们的小年兽之后呢，掏出鞭炮，直接点击鞭炮使用按钮，然后我们的年兽就会突突突的跑掉。哎，这个年兽怎么还是河南年兽呢？那个亲呀！这个语音彩蛋真的是笑到我了，好吧？跑掉之后呢，就会在原地掉落出奇珍年兽皮，是不是超级无敌简单？厉害！最后呢，再来说说我们的小锦鲤。小锦鲤的话就比较的高需求啦。为什么说比较的高需求呢？因为它需要你拥有一个蛋搭子。对付小锦鲤呢，需要2个人配合，一个人抓到小锦鲤，另一个人稍微靠近抓到小锦鲤的人，然后点击拜年按钮。和我们的花偶兔兔猫一样，它也会随机给你掉落小红包哦。Nice。我感觉这个的操作要比我们的花偶兔兔猫要难那么一丢丢，而且奈奈的话，蛋搭子们突然都下线了，所以说，好吧，奈奈是获得不了这个红包啦。那么屏幕前的各位小笨蛋们，学会这3只新怪物的新玩法了吗？学会了，赶紧和你们的蛋搭子们行动起来，快去刷新年新宝物吧！对了，今天的兑换码差点忘记告诉你们啦，今天的兑换码在这里，记得截图保存哦。那么拿了奈奈的攻略，记得给奈奈点赞加关注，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